台东市富冈渔港外海300公尺左右，14号的中午，一艘渔船出港作业的时候，疑似因为风浪太大而翻覆，港区的海巡人员立即是出动船艇进行救援，将落海的船长和船员一起救起来。从画面上可以看见，海巡人员以及其他船员协助将落海的复姓船长以及另外一名船员拉上船，协助脱困。台东富冈渔港今日中午发生了有渔船翻覆的意外事故，一艘两吨重的玉龙号渔船在中午准备入港时，因为船舱进水且被风浪打中，因而翻覆，而船上的复姓船长和林姓船员则是落入海中。海巡人员立即出动救援，并与临近的祥永六号渔船协助将落海的两人救上船。11:14，守望哨发现玉龙号于红灯塔200公尺外有沉没现象，本所立即通报海巡队，然后及因为出港作业船法祥永六出港协助救援，于2:03出港，然后2:00的时候将那个船长跟船员救起，3:03进港。3:36，人员上岸，均平安。船舱进水，很快就对了。然后嘛，倾斜就倒了。好。所幸两人最后都平安无事，但船长也无奈地表示，很幸运也很倒霉，因为钓不到鱼，所以提早返航。如果船是在外海发生事故，可能等不到救援。但都已经快到港口，却沉船，也是蛮倒霉的。记者陈继玲，台东市报道。